扁兄，是你们除去宗主了吗？你可知左盟主那儿战况如何？正午盟的人已突入到此处，可见已占了上风。只是邪教负隅顽抗，恐怕还要缠斗一段时间。唉，双方厮杀，造成如此多死伤。今日事毕后，我也不必再卧底。现在能多救一人，便多救一人吧。石峰，我害怕。怕什么？除了那个圣轩，别的人都不是很强啊。以前都是轻轻松松就打败邪教了，不会像这样大家杀成一团，到处都有人受伤，有人死，还有我们自己。最危险的也就是在风烟翼被邪教围住那次。可是那时我也知道，只要拖过时间就没事了，不像这次。已经死了这么多人了，我们也可能会死啊！既然还没死，就不要哭哭啼啼，快走。没死又好到哪儿去？徐大哥他们死了，我该怎么面对正午盟的人？巨兄，深呼吸，呼吸，呼吸，好点了吧？贪生怕死是人之常情，只是越害怕越失去理智，反而越容易出事。你还有这么多朋友在呢，怕什么？你不怕吗？怕呀，不过我觉得有比死更让人害怕的东西。哦，是那个人。他们正走向我方攻过来的方向，左盟主他们应该是在那边。师父，站住！您把他们放倒了，太好了！你其实是邪教的人，故意诓我们来这儿，一网打尽。岳兄，话不可说死啊！好的，您请。宝兄，是，鄙人一定好好鼓舞士气。袭后门的人，看他们的神情，难道那边出事了？秀儿，盟主，你们不是随月少侠由后门突袭吗？事情有变。星月的重要敌人机关，兄弟们死伤惨重，他们去偷袭宗主，我们负责引开敌人。好不容易才来到这里，
如此，我们必须尽快突进抓捕宗主，以免功亏一篑。明主的信徒们，啊，宗主！啊，宗主大人！宗主大人！圣宣大人！圣宣大人！民主的信徒们，无需惊慌害怕。此次危机是民主给我们的考验，凡是虔诚的，自然能够飞升；而不信的，都将永坠地狱。民主护佑！民主护佑！一群疯子！啊，那是什么？宗主大人飞升了！啊，宗主大人飞升了！民主护佑！圣宣大人饶命！饶命啊！啊！宗主大人飞升是大喜事啊，他为什么要求饶啊？这是和浪影阁那个人的情况很像，可是又不完全一样。明主，圣宣大人，宗主他是不是飞升了？飞升？哼，愚蠢！高宗主的灵魂如同你们之前献给明主的人生一般，已化为了明主的耳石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这是怎么回事？啊！气魂珠！作为明主的虔诚信徒，你们中的许多人都被赏赐了起魂珠。其实，那些成为祭品的人类身上，也都植入了起魂珠。只不过他们的珠子，经过司诏施法催使，成熟速度快了10数倍罢了。起魂珠会激发宿主的生命力，并将其吸收。宿主自觉身体康健，殊不知自己数十年的生命已在数月间被激发偷取殆尽。起魂珠吸尽人类的生命力后，由司诏秘密进献给明主吸食，而你也不过是明主眼中未成熟的耳石罢了。被自身的欲望所驱使，盲目追求飞升，连明主的真相都一无所知，便为这样一个虚无缥缈之物疯狂，把别的生命作为献祭，却不知自己也不过是牺牲之一，无知的可笑。你骗我！我对明主信仰至诚，明主不可能害我。你不是圣宣，你是正午盟的走狗装的假货。对，是假货，假货，一定会被明主天罚。天罚？怎么不欢呼？司诏不是告诉你们，化为石像是明主的恩典吗？只要知晓催动的术法，任何人都可以让你们飞升。我不信，我不信，我不信。左盟主，
启魂圣宗是我送你的见面礼，不久的将来，我们还会再见，届时还请多关照。告辞。尹旭威，你究竟有何阴谋？走。这是解药，我可不是你们的敌人。老大，等我。让你监视保护岳金昭和齐，为何却让他们突然闯入宗主厅？嘿嘿，他们是在走冠人开始佯攻后才突入的。当时我担忧总坛内情况，所以开了个小差，进来看了下。天意。老大。你又何必进来？看见这满地死伤，不过徒增你这医者的烦恼。卞洛欢，你究竟是什么人？秀儿，没事吧？师父。没事便好。那个盛轩呢？跑了。啊，怎么回事？快，先往出口那撤。怎么了？我们完了！都怪你们，我们都要死在这儿。怎么回事？快说！宗坛底层枢纽处有一个自毁器官，一定是有人启动了器官，想跟你们同归于尽。最多1刻钟，这里就会完全坍塌。让大家立刻撤出去。是。1刻钟的时间太短了。左兄，你们尽力撤退，我去设法关闭机关。师父。金昭，岳金昭，兄弟们都死了，你还有脸活着？出口在那边。秀儿，快出去！我不，师父，你再赶我立刻自断双腿。秀儿，你罢了。徐小哥，你来看，这柱子可是直通底层。
应该是那里吧。找到机关了吗？这太危险了。金章，你别去，我去。石凤，让你的熊去。豆包，不行。机关坏了还可以修，居堂主，人命重要。可，我想成为跟娘亲一样厉害的机关术士。娘，我也想做出豆包那样的机关。还有，我会好好保护豆包的，那是你留给我的唯一的东西。一路上你就贪生气死，可此时不过是让你的机关冒险，又不是让你自己去。我快！我在吴构窥见郑武蒙死伤无数，该是应验在此处了。我不能让豆包坏掉，要不我自己去。太危险了，可是，在这别动。师父。别过来！太危险了！放开！明姑娘，别啊！放手！徐师傅，我叫你放手，你听见没有？不前为他！放开！放开！明姑娘。师傅，我去拿药。好。他们怎样了？不知道。仙清秀，可否借我一样东西？
一个害死突袭后门的那些兄弟，一个差点害死所有来不及跑出来的兄弟。呵呵，那俩人果然是一对好朋友。是啊，多亏了顾前辈关闭了自毁机关，听说他伤得很严重，不知道怎样了。哼，希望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吧。走了，还要安抚死伤兄弟的家眷，从邪教收缴的那些怪玩意儿也要整理。在看什么？姑叔，你没事啦？有贤卿助我疗伤，又已歇了几日，没大碍了。在看什么？没什么。居小哥呢？还没起床。是吗？贤卿，啊，又碎了。顾大叔，我这个伤患都起床了，你还赖床？岳小哥，你也来，我带你们去个地方。前辈，我准你拒绝了吗？师方，盟主想问你们邪教圣宣。温小哥，我有事要同他们说，麻烦你去向左兄说一声，他们稍后再过去。好。走吧。他不在。你要带我们去哪儿？静安城东。那是顾大叔。我们来这儿干嘛？嘘，徐夫人，你多保重。以后每月我都会送徐兄弟的新香来。神都没了，哪来的新香？李堂主，我们孤儿寡母，往后的日子虽苦，但我尚可织布劳作，总是可以过活。我家老徐是个粗人，也常干些混账事，可他绝技不会靠着别人的可怜生活，我们也不会。是李某失礼了，这是正武盟借给两位的，等徐兄弟的孩子长大之后，需按例偿还。告辞。郑宇，你爹是个好汉，好好照顾你娘。我会的。大嫂，保重。娘，我长大了也要跟爹一样加入正武盟，当一个大英雄、大豪杰。不行。啊，娘。
郑云乖，咱们以后念书也好，做生意也好，咱们不学武了，也不掺和江湖事。你爹要还活着，也一定希望你平平安安的，以后娶个好媳妇儿，咱们一家子和和美美过日子。娘，娘，我想爹，我要爹，娘。不许转头，此情此景，看入眼内，铭刻于心，一丝一毫都不要忘记。乖乖，郑云，快去趁热把刚才陈叔叔他们送来的鸡汤喝了。你是男子汉，不辛苦的。我是男子汉，我要快快长大，给娘帮忙，代爹保护娘。许启明，你王八蛋！当初成亲时说要跟我白头到老，结果你就这么死了！你个王八蛋！我瞎了眼才会跟了你，王八蛋！走吧。前辈，为什么带我们来看这些？为什么？你说是为什么？之前你们为何一直躲在鸡桥堂内？岳小哥，你告诉我。我害怕别人说我害死了人，害怕被人责骂，被人鄙视，被人怨恨。我也害怕。现在呢？我还是很害怕。他们都是活生生的人，有亲人，有朋友，因为我就那么死了。我却顾着担心自己，逃避去想他们的事，害了那么多人，却又不敢出去面对这一切。我最该害怕的是这样的自己啊！别哭了。我说别哭了，你聋了？你吼我干嘛？先干掉你！
你不怕吗？怕呀，不过我觉得有比死更让人害怕的东西。啊，是那个人。他们正走向我方攻过来的方向，左盟主他们应该是在那边。师父，站住！啊，这……典大人，您把他们放倒了，太好了！你其实是邪教的人，故意诓我们来这儿，一网打尽。岳兄，话不可说死啊！老大，您请。报销。是，鄙人一定好好鼓舞士气。突袭后门的人，看他们的神情，难道那边出事了？秀儿，盟主，你们不是随玉少侠由后门突袭吗？事情有变。星月的中的敌人机关，受你们死伤惨重，实数被罢。起魂珠会激发宿主的生命力，并将其吸收。宿主自觉身体康健，殊不知自己数十年的生命已在数月间被激发偷取殆尽。起魂珠吸尽人类的生命力后，由司诏秘密进献给明主吸食，而你也不过是明主眼中未成熟的饵食罢了。被自身的欲望所驱使，盲目追求飞升，连明主的真相都一无所知，便为这样一个虚无缥缈之物疯狂，把别的生命作为献祭，却不知自己也不过是牺牲之一，无知的可笑。你骗我！我对明主信仰至诚，明主不可能害我。你不是圣轩，你是正午盟的走狗装的假货。对，是假货，假货，一定会被明主天罚。天罚？怎么不欢呼？司诏不是告诉你们，化为石像是明主的恩典吗？只要知晓催动的术法，任何人都可以让你们飞升。我不信，我不信，我不信。
左盟主，启魂圣宗是我送你的见面礼。不久的将来，我们还会再见，届时还请多关照。告辞。嬴旭威，你究竟有何阴谋？他们去偷袭宗主，我们负责引开敌人，好不容易才来到这里。如此，我们必须尽快突进抓捕宗主，以免功亏一篑。民主的信徒们，啊，宗主！啊，宗主大人！宗主大人！圣轩大人！圣轩大人！民主的信徒们，无需惊慌害怕。此次危机是民主给我们的考验，凡是虔诚的，自然能够飞升；而不信的，都将永坠地狱。民主护佑！民主护佑！一群疯子！啊，那是什么？宗主大人飞升了！啊，宗主大人飞升了！民主护佑！圣贤大人饶命！饶命啊！啊！宗主大人飞升是大喜事啊，他为什么要求饶啊？这是和浪影阁那个人的情况很像，可是又不完全一样。明主，圣轩大人，宗主他是不是飞升了？飞升？哼，愚蠢！高宗主的灵魂如同你们之前献给明主的人生一般，已化为了明主的耳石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这是怎么回事？啊！气魂珠！作为明主的虔诚信徒，你们中的许多人都被赏赐了起魂珠。其实，那些成为祭品的人类身上，也都植入了起魂珠。只不过他们的珠子，经过司诏施法催使，成熟速度快了。扁兄，是你们除去宗主了吗？你可知左盟主那儿战况如何？正午盟的人已突入到此处，可见已占了上风。只是邪教负隅顽抗，恐怕还要缠斗一段时间。唉，双方厮杀，造成如此多死伤。今日事毕后，我也不必再卧底。现在能多救一人，便多救一人吧。石峰，我害怕。怕什么？除了那个圣轩，别的人都不是很强啊。
以前都是轻轻松松就打败邪教了，不会像这样大家杀成一团，到处都有人受伤，有人死，还有我们自己。最危险的也就是在风烟翼被邪教围住那次，可是那时我也知道，只要拖过时间就没事了，不像这次。已经死了这么多人了，我们也可能会死啊！既然还没死，就不要哭哭啼啼，快走。没死又好到哪儿去？徐大哥他们死了，我该怎么面对正午盟的人？巨兄，深呼吸，呼吸，呼吸，好点了吧？贪生怕死是人之常情，只是越害怕越失去理智，反而越容易出事。你还有这么多朋友在呢，怕什么？走。这是解药，我可不是你们的敌人。老大，等我。让你监视保护岳金昭和齐，为何却让他们突然闯入宗主厅？嘿嘿，他们是在走冠人开始佯攻后才突入的。当时我担忧总坛内情况，所以开了个小差，进来看了下。天意。老大，你又何必进来？看见这满地死伤，不过徒增你这医者的烦恼。卞洛欢，你究竟是什么人？秀儿，没事吧？师父，没事便好。那个盛轩呢？跑了。啊，怎么回事？快，先往出口那撤。怎么了？我们完了！都怪你们，我们都要死在这儿。怎么回事？快说！总坛底层枢纽处有一个自毁机关，一定是有人启动了机关，想跟你们同归于尽。最多1刻钟，这里就会完全坍塌。让大家立刻撤出去。是。1刻钟的时间太短了。左兄，你们尽力撤退，我去设法关闭机关。师父，金昭，岳金昭，兄弟们都死了，你还有脸活着？出口在那边。